婷婷，睁开眼睛了没？4点半了，天都黑了，赶紧起床啊！小叶儿，睁开眼睛了没？哎呀，还要睡觉呢，又藏进去了。逛了一次超市，买了很多的菜，买了3个这个大鸭梨，也是看好多的朋友给我评论嘛，说熬那个梨汤还是挺管用的，所以今天就给孩子们熬一次，看看效果怎么样。还买了很多的苹果、猕猴桃，最大的我先熬一个，我觉得应该就够了一个。其实我不是特别会削皮儿，但是还行。妈妈别拿这个啦！你不想吃吗？妈妈给你做梨汤喝，好不好？不要。为什么呀？冰糖雪梨。草莓。月亮。行。这个梨其实会比苹果更好削一点。真的是一整条哎，看一下，长能耐了啊！我虽然这个梨皮削的有一点点厚，但是没有断。哦，我看个喂，我看一个嘞。剩这么大一个梨核，我不能浪费，全都要吃光。这个梨是才2块9毛8一斤，然后特别甜啊！我是在超市买的特价的。Later。来啊，依然给你们盛慢碗，好不好？是热的吗？不烫了，是温的了。但是它不会太热。不太热，妈妈晾了很久了。这个梨是不是炖烂了？对不对？但是里边有小小的洞，但是还挺好吃的。还挺好吃的。以后说话说清楚。不能吃的饭吃。说清楚，知道吗？妈，我以后不会吃的饭说了。这个字好甜呀！喝光光啊！这个字很甜。喝光光，嗓子就不疼了。